Good morning， 大家早上好。哎，哦 ，OK， 可以。呀，好久不见啦、啊！哎呀，今天很早就回来公司了，六点多。好了，今天会带你们去看一间三房式，在这个雾落这里的。这一间呢，其实没有做大的装修啦，只是小的装修，因为呢，屋主要把这间房子呢租出去，不知道是三房式还是四房式啊。因为那边的房子呢，我知道它靠近走廊的全部都是三房式，只有那个角落的才是四房式。哎呀，反正都已经弄好了，准备要出租了，所以上去看一下。其实还有几间啊，接下来还有几间还有拍，因为最近稍微的比较忙啊，都是会去国内中国啊、香港啊和吉隆坡这几个地方跑出差嘛，办其他的事情，所以比较少拍了。还有一些朋友们啊，就在问一些装修前我拍了，装修后为什么没有再回去拍？因为有些是因为屋主嘛，他觉得说，拍完了，装修完了，他不想跟人家分享，没办法，好，大家要理解一下，对吧？因为这个是个人的隐私嘛，家里其实是没有什么东西啊，只是有些人觉得说。他装修完了，不想别人 copy 他家里的那个装修的设计，那就 OK 啊，没事啊，还是有啦，到时候我会拍多一点给你们看，好不好？这一间，是一间角落头的四房式，旧款的，旧式的，哇塞，好亮啊 ！OK， 现在我们来介绍一间，这一间呢是比较特别，因为这一间我们没有，大致上没有大装修，只是做了一些小装修。所谓的小装修呢是什么呢？就是。把那些电啊、水啊那些帮他检查一遍，有什么该要换的就换。还有整间呢，油漆把它油成白色的，你看多亮！白色的房子就是这样，亮亮的。因为你一旦油了白色，整间看起来好大，又大又亮，对吗？啊，因为这间房子呢，这个屋主呢是打算把这一间弄了一些做了一些小装修，然后要租出去的啊。其实这一间是一间四房式，以前的四房式会稍微的比较小一点，可是也是够了，够住了。因为以前我外婆也是住在这一栋楼，只是以前是住在楼下那个角落头这一边啊，这同一个角落头是在这四楼很久了，那个最少有30年前吧，40年前啊，40年前，你看有多久的事吗？所以这边的屋子是建于1980年啊，1980年，对，然后我带你们看一下。所以呢，门口呢一进来这里，你看，门一进来的话，这边是有一个位置，
以前我们的我婆婆那边是这边摆了一个那个拜神的地方，然后这边有个窗口可以看出去外面，然后这边过来呢，左手边这里一进来，其实一进来啊，因为这一个是有三个房间，他把它改成两个房间，所以这边里面有一个房间，它的门以前的一个门是在这，有一个门在这，他就把它堵死了，然后里面开把那墙壁敲掉，可以看起来比较大，所以他现在改成这样的话，就是中间这里是一个客厅了，客厅了，你看电视机全部放这里，然后那些沙发啊那些全部放这边，空调机在上面，可是空调机要重新安装过，哦，还没来。然后这边还有一个很大的地方，过来这里呢就是第一个房间，在房间里面放了一些东西啊，主人的东西。其实这间房间也不小哦，你看，这间房间也不小，已经油完漆做好一些清洁的东西了。然后房间一出来呢，你直接看去整个厨房很大，以前这边是有一块墙壁的，他们把它敲了，有块墙壁敲了，那你看起来整间很通透，你看从头到尾够大吧。我们往前走，右手边这边就是进去这个主人房，主人房其实还挺大的，然后你往前再走来，这里就是主人房的厕所了。主人房厕所呢又亮又干净，对吧？因为这里就是干湿分离啊，他们弄成干湿分离，中间放了一块那个玻璃，然后所以当你冲凉的时候呢不会弄湿你的马桶的，然后这边的位置又够，到时候呢我们也是会来帮他装了一个那个洗手盆，全部在这边。其实这一间呢他的那个厕所还挺大的，好，然后你往前看，那一个就是另外一个房间了，刚才我所说的，他们把那个墙给开了个洞，我们往里面走。那然后这边里面呢到时候放多几个柜子呢就 OK 搞定了，也可以当成一个婴儿的一个地方啊，如果你有小孩子啊还小，刚刚出世的那些婴儿啊放在这里是刚刚好，放了一个床，然后两公婆在这边睡，小孩子有什么事情的话就比较好照顾嘛，对啊。然后往外走来到了，也是左手边这里就是厨房了，你看到那个厨房也是很宽很大，对啊，因为还有一些东西还没把它弄好，就是这些它的那个橱柜，到时候来空调还有吸油烟机啊这些东西一装上去了就可以租出去了。后面呢还有一个公用的厕所，公用厕所干干净净，你看亮亮的，对吗？其实每一间房子，新加坡的每一间房子都有两个厕所，一个是主人房厕所，就是一个公用的厕所，这些比较旧式的厕所就是多数都是在后面的，在这里的，因为以前的那些设计很不一样，跟现在新的全部都很不一样。然后呢这间房子呢大概是900多到1000平方尺啊，现在的转售价大概是在市场啊大概40多万，最少是45万以上。然后这个屋龄呢大概有42年了，因为以前我的外婆住在这边楼下，刚刚好这一栋四楼。以前我还想到我们那时候小时候啊，读小学的时候，每次要来这里的时候，哇，真的是晕了。因为以前我们住在西部，这里是东部嘛，从西部你可以想象吗？打车来这里，差不多要2个小时，打那个车，还要转车，每次都在车上吐。真的是，哎呀！那今天呢，这一间呢，我们就介绍到这里了。其实这间的装修不多了，只是那种比较普通的，检查它的那些电啊、水啊、那些木厨那个厨啊，换一些厨啊，油漆，最主要还是油漆，还有那个洗啊那些干净的，把它弄得干干净净了，全部东西弄好了，就可以开始租出去了，好。我们也祝那个屋主顺顺利利把这个租出去，租一个好的价钱，
一旦你做好好的话，把这些弄干干净净的话，你租出去的价钱一定会很高，比较高，比较高。我不敢担保说很高，可是会比较高，因为现在市场的需求很大，租房子，哦，那我们就祝那个屋主一切顺利，租出去租一个好的价钱 ，OK， 拜拜。